大家好，这里是陕西省的渭北汉源。今天我打算去秦直道遗址和汉泉宫遗址转一圈。这边呢是一片麦地，现在沿着公路一直往前走就到了。今天在刮风，特别的冷，冻耳朵。这个地方是汉朝皇室贵族墓的一个分布区，前面有一个汉武帝的宠妃汉昭帝的母亲赵太后就在前面。下午我打算去一下。今天去的地方是我国第一条高速公路秦直道，一直通到内蒙古去的。秦朝的汉泉宫的是秦朝开始建设，到汉朝的时候竣工的一个皇家避暑皇宫，离这里还有将近8-9公里吧。现在出发。这个地方气温比较低，最低温度是零下11度。刚才我就躲在这个地方躲了一下风，那公路上风特别大。我现在还沿着这个公路还要走8公里左右才能到。这一路上还有好多墓，带大家看一下，都是一些过去的古墓。好了，感受一下这里的风吧。好了，不拍了，我手都冷，赶紧往前走。这个村叫北原村。刚才我是从从化县坐了一个大巴车，坐到且王镇且王村，一路沿着这个公路徒步上来的。现在还有7公里。这道路两边都是种植的一些果树，应该在那山脚下吧。你们不是说要了解陕西的冬天吗？这就是陕西的冬天。听一下这风，这边就是渭北汉源，这些现在能灌溉了，过去的话是灌溉不了的。这路边上就是一个大墓，现在也估计不知道谁的了，成野墓了。这种大的墓种的话，应该也是一个陪葬墓。现在要下这个沟，从这个沟翻上去，快到了，还有5公里。先到那个秦直道，然后到那个汉甘泉宫。我感觉这里要下雪了，特别冷，冻得耳朵疼。前面还有一些风力发电。沟的话应该过去是一个河道，你看这个有好多石头，应该过去是河道，现在应该是干枯了。果然是一条河，下面还在流水，特别小啊。还是这沟里面暖和，没风。这上面好像有墓，这一个上去看一下，这个土明显是夯筑过的，看不见里面，已经塌完了都。那边还有一个，刚才那个大的我上不去啊，太滑了。那边已经塌方了，不敢过去，太有声了。看见没有？这可不是小洞，这真的是不能过去了，感觉要塌下来了。里面已经顶上，你看直接塌到下面，这么大石块全是塌下来了。算了，不过去了，太危险了。上好上，下不好下。等一下，我找一个下的地方。这个我没看清楚啊，这个上面有土，太滑了，我爬不上去。我刚才上去的时候是看了这个，你看了这个。这边下边的话，应该还是一条河，干了。那边有好多孔窑洞，这也是一孔窑洞，这是斜坡式窑洞。这是一条路下去，在下面凿了一个窑洞。从化这边窑洞挺多的。到了一个村子了，这个是红岩村还是？这边还有一个，下去看一下，下面可能暖和一点。这个是开着门的，应该是废弃的，就剩门框了。对，小心点，别塌了。看，这也是一个，原来进来之后别有洞天啊，看见没有？这和我上次去的那个地科院是一样的。这个是结构是比较合理的，你看，1孔、2孔、3孔、4孔、5孔、6孔、7孔窑洞。你离家老远的话，你只能看见那有1孔窑洞，那个原来是个门。这和我找到那个答案了，就是我昨天去的那个窑洞，那个门确实是塌了。这是一口水井，你看，这下面是一口井啊，盖住了。这是过去把水搅上来那个绳子，然后拴着那个木桶在水里面井里面打水，出去了，废弃了。那一孔是
拴牲口的，我看着好像是。这都是玉米，等快到年纪的时候干了的话，就直接包下来了。今天来这里的，给我耳朵给我冻坏了，地面的水冻的是硬邦邦的，结冰了。还有2.5公里就到了。其实过去从这个北山上面发源下来的水还是比较多的河，只不过现在都干枯了。这个村叫梁武帝村，名字很有意思，对不对？这个就是秦直道的起点。这个梁武帝村原来是秦朝的灵光宫，后来汉武帝扩建后改名为甘泉宫。这是到了，远处还有一个像城墙一样的，我估计这个也是以前的一些遗迹，像宫殿、祭基那些遗址。这个地方是过去秦朝和汉朝的一些皇帝还有王族成员在这里休闲纳凉打猎的地方。这里过去有山有水的，现在你看那些河流都基本上都干枯了，这些土房子已经废弃了。这边人本来就少，没多少人。你看这远处有好多那个大风包，都是可能是古代西汉那时候的大墓，都有几千年了。朝那边还有2个大风筝，待会儿过去看一下。这边家家户户门口都是玉米，非常的有特色。还有1公里就到秦直道起点和甘泉宫了。看这个牌子，这边是汉甘泉宫，再往前走是秦直道起点。先往甘泉宫方向走，再看一下甘泉宫，然后再到秦直道。这就是甘泉宫遗址了。现在上去看一下，你看这边上还有好多大墓，这上面的话就是2个当时那宫殿的门阙吧，这是修的一个主路甘泉宫，边上还有3块碑，时代汉代。这是对甘泉宫遗址的一个介绍。对于子午岭南端渭水之北缘，当时刚开始是在秦朝建的，后来汉武帝时期给扩建了，等的手都拿不出来了。这就应该过去那宫门的位置了，2个门阙沿着直走。汉武帝时期在秦朝那灵光宫的基础上扩建了这个甘泉宫。甘泉宫的名字是因为后面那个甘泉山而得名。这是汉代的那个石熊，高是125厘米，腰围是293厘米，都已经风化了，不是很清晰了。近距离看一下，这是汉代的石鼓，高是146厘米，腰围是362厘米。再往前走，这是出土的一些石柱，这石柱的话上面是插着木头的梁，不是讲那个秦砖汉王吗？这个就是汉代的瓦当，看见没有？这是汉代的瓦当。你看，这是宫殿上的一些，这还是红颜色的一些琉璃瓦吧？这是，这边还有，你看这种瓦当，特别漂亮。站在高处看一下，那边上的话就是一条河，现在已经干枯了。这片区域的就是甘泉宫遗址了，前面已经变为一个麦田了。这个地方是这个遗址的中心部分啊，就中心地带。这个总遗址总面积是600万平方米，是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现存的话就存了一些城墙和大型的那个建筑夯土台基，这个就是夯土台基，还有一些陶窑等。南城的墙长是1948米，西城墙长是890米，北城墙长是1950米，东城墙长是880米，整个周长是5668米。这个遗址里面，你看这些瓦当特别多，这都是汉代的瓦当，这种特别多，全是。这个甘泉宫的过去是非常富丽豪华的宫殿，现在是看不见了。建有好多那个附属的宫殿和那观景台，还有一些高台建筑。
沿着这个路一直往前走，再看一下到那个秦直道去。过去打仗的时候，就是从这里秦朝的那个灵光宫这里一路北上去和匈奴打仗。太冷了，手冻得通红的。现在我处的地方呢，就是秦朝的秦直道遗址。这个秦直道是中国第一条高速公路，它建于秦代。当时对秦朝威胁最大的就是北方的匈奴。当年秦始皇派大将军蒙恬率领大军修这个秦直道。这个秦直道最宽处是60米宽，最窄处是20-30米宽，一直绵延到内蒙古的包头，全长是900多公里，是一个非常伟大的工程。当时秦始皇修建了好多伟大的工程，像城墙，对不对？像秦直道，还有那个秦始皇兵马俑，还有他的陵墓，还有郑国渠，对不对？都是秦始皇手里修的。所以秦始皇是一个非常伟大的、有才能的那个领袖。当时他派大将军蒙恬和他的儿子扶苏修这个道路，只用了几年时间就把这个道路给修通了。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运粮通道和军事通道。这里是秦直道起点遗址，也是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这个地方，当年如果匈奴来犯呢，就从这个地方灵光宫这里就在前面，大军3300夜就可以到阴山脚下。这个是秦直道起点。当年王昭君出塞，还有张骞出使西域，都是走的这条路秦直道。还有就是汉武帝率18万人马，浩浩荡荡沿直道而上，直指阴山的草原。还有就是秦王李世民，当时也率10万唐军北征，也是沿着这条路。所以秦始皇修的这秦直道非常的重要。这下面也是一条河，也是干枯了。上面是秦始皇，下面呢就绘制了秦直道的路线，从这个从化一直上去到那九原郡。过去的人的想法是非常先进的，在这个秦直道上连接着14个郡县，在每一个郡县的直道边上都会有一个足球场大的一个像现在高速服务区一样的那可以食宿的地方，运送粮草的地方。当时就讲郡郡通直道，县县送粮食，一路上大军过的话都会有吃的，非常的方便。哇！如果来这里的话，你看不懂那个，你像这背后面都是有一些记载的比较详细，全长900千米，记载了一些历史。这块碑后面记载的是汉武帝北征时期的一些事情吧，大家来的话可以看一下。我赶得走了，太冷了，我受不了了。风太……今天早上我从9点多走到12点多了，回去的还得2-3个小时，太夸张了。其实这甘泉宫和这秦直道在一起，没必要刚才拐弯，直接上来直走上来，就一个200多米就到了。就在一起吧，毕竟这个路是哪里都通着，比较方便。你看这秦直道多宽，这就是修的一段给大家展示的，特别的宽阔。早上呢，从那个从化县的潜王村徒步了9公里多，走到这个地方，一路上有那些古墓呀，还有一些废弃的窑洞，还有这个甘泉宫遗址和这个秦直道遗址。秦直道遗址起点，大家可以来转一下。如果你感兴趣的，也没有别的东西，除非你感兴趣的话，你可以来看一下。不感兴趣的话，啥都没有，你感觉就是几个土包和一条水泥路，对不对？这里的秦始皇走过，大将军蒙恬走过，几十万大军走过，汉武帝也从这里走过，唐太宗李世民也从这里走过。我今天也走一下。好了，各位，拜拜吧，太冷了，我得走了。我感觉自己都给我吹感冒了，风特别大，今天拜拜各位。